总统特朗普将在下周到访北京。就在会晤前夕，伊朗外长抢先访问了中国，外界密切关注北京能不能缓和紧张的美伊冲突。其实这场谈的不只是中东，它更关乎于中美两国如何在冲突频繁的世界当中重新拿捏各自的角色和责任。在美伊战事焦灼下，特朗普仍按计划访华。这一行可说是带着两大压力而来：国内民调和国际影响力。For Washington, I think the key priority will likely be to secure commercial wins. This has always been Trump's priority. And that is also something, that can give President Trump some domestic success. And this could include additional, maybe Chinese commitment to purchase U.S. exports. 马上面临中期选举，现在共和党是非常的紧张，认为他们这次会全盘输掉。那么现在想把就是经济了，尤其是美国支持特朗普的农民，他们的出口、他们的农产品等等，那么这些东西了，还有美国的小企业，那么现在在经受煎熬。特朗普多大的程度上想给美国的选民发点糖，所以跟中国呢进行某些妥协。那么这些呢可能是存在的。For Beijing, stabilizing ties with Washington will also be important, but China will have its own core priorities, and Taiwan will remain at the top of the agenda, and Beijing will also want some assurances that Washington will not further tighten sanctions, export controls, or restrictions on Chinese companies and overseas interests. 目前，中东战火延烧，霍尔木兹海峡牵动全球的能源和供应链，预料这将会是两人会面的重点。中国和伊朗关系友好，在能源和经贸上联系紧密。在美伊谈判陷入僵局的背景下，北京是否会动用它对伊朗的影响力来松动紧绷的局势？能源危机不断升级它必然会造成很多国家爆发经济危机，继而可能会爆发全球范围内的经济金融危机。所以我觉得特朗普总统来到北京，我本人的希望是看看中国能不能发挥更大的斡旋作用，把伊朗领导人和美国领导人都请到中国来，好好的谈一谈真正的停止战争，恢复和平。中东是眼前的危机，经贸和关税则是中美之间长期的博弈焦点，两国较劲不止于此，还有各自的朋友圈。从欧洲到亚太地区，再到东南亚，中美在全球展开一场无声的拉拢和较量，吸引着不同阵营和价值观的伙伴。有观点认为，特朗普的一些激进政策在无形中把部分盟友推向中国。忙于中东战局的特朗普这个星期也频频对欧洲出手，就连最坚定的盟友欧洲，特朗普同样不讲情面。除了宣布对来自欧盟的汽车征收25%的关税，他又扬言要从德国撤出5000名美军。长期依赖美国安全保障的欧洲开始重新思考自身的防务。欧洲国家以前呢是完全跟美国进行合作，美国是战争国家，欧洲呢就可以搞它的福利国家。那么今天不一样了，他们要强化自己的独立呢，要加强自己的军费，要进行那个国防的自保。欧洲政治杂志 Politico 最新调查显示，只有1成欧盟国家民众仍将美国视为亲密盟友。不少人更认为，美国带来的威胁比中国高。美国现在已经被广泛的认为，甚至被越来越多的欧洲国家认为是一个不稳定的因素，是一个不可能在捍卫大家集体的利益的一个因素。所以我觉得欧洲国家都已经烦透了，因为他们老是觉得美国要让他们变得更加渺小，而用这个代价来换取美国再次伟大。今年以来，从英国、德国到西班牙，多位欧洲领导人纷纷走进北京，一股向东看的趋势正在形成。我觉得中国与欧洲呢，首先我们没有根本的不可预约的叫地缘政治的冲突，我们完全可以相互尊重、相互合作，
另外呢，都是取长补短。即便到今天，还有很多欧洲具有很多东西是值得中国学习的。另外，中国发展到今天，已经有很多的东西是绝对值得欧洲各国学习的。不会认为美国现在成为不可靠的一个盟友，中国就是我们的依托。他们呢会利用这种目前的各种的冲突，尤其是中国跟美国的他们的大国的冲突，那么进行某一些对冲。而在亚太地区，美国持续强化军事布局，最近就联合盟友举行大规模军演，拉近安全关系。但在这同时，区域国家也在权衡，过度靠拢美国会不会牵动同中国的关系。Indo-Pacific still matters for the U.S. and they see Indo-Pacific as a space to actually counter China's growing influence in the region. So I believe this sort of military exercises will continue in days to come. 那么当我跟美国这样结盟越紧的话呢，那我会得罪其他的国家，比如说中国。那么而中国的话呢，在印太地区呢影响是非常大的，所以这些国家呢，那么就会采取一种对冲。那么不是等距离的外交，但是呢也绝不会完全呢靠美国太近。美国主打安全合作，中国强化经贸联系，东南亚夹在两股力量之间，靠近谁始终都是一道艰难的选择题。新加坡尤索夫伊萨东南亚研究院亚细安研究中心最近发布的年度调查报告显示，如果被迫在中美之间选边，今年选择中国的受访者要比美国来得多。Actually reverse last year's narrow U.S. lead. But I would be very careful not to read this as a wholesale shift to China. I think what it really reflects is the region's growing discomfort with strategic uncertainties. 参与调查的学者也观察到，东南亚国家越来越难以维持策略平衡。China remains the most influential economic security and strategic partner in the region. But I think its influence does not automatically translate into trust. And there are concerns about China's actions in the South China Sea as well as its domestic interference. So I think the more important takeaway is not that Southeast Asia is tilting towards China, but that the region's balance act is becoming harder to sustain. So the strategic space to stay neutral continues to narrow.